大家好，我是温妮。每当进入秋天或者是换季的时候，特别容易咳嗽。然后呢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治疗咳嗽非常好的方子，不用吃药，按照我这个方子呢，能够很有效的治疗咳嗽。这个是我今天买的梨，特别大个，就差不多一个巴掌大，买了大概是有15斤这样的。哇，几个都满一盘了，一个都有1斤多了，大一点的一个都有1斤了。我们第一步先把这个梨的皮给去掉，我先清洗一下。这个秋梨膏呢，也是我婆婆叫我熬的。以前我就是秋天回内蒙的时候很干燥，很容易咳嗽，就是我婆婆就会拿出她熬的这个秋梨膏给我喝，也是特别有效。就喝完之后，当天就没有那么咳了，就是肯定要比吃药的要好一些，毕竟它这个不是药。削完皮之后，把这个梨擦成沫沫。特别好使，而且擦的特别细。这个全部都是很细很细的沫。加入姜末，抓百合，15颗红枣，加入2个罗汉果，掰碎加进来，加入15克的川贝粉，这是川贝子打成的粉末，加入10克冰糖。等大火煮开之后，转小火慢炖40分钟。已经熬了有40多分钟了，期间呢不停的翻动，为了防止它糊锅嘛。然后关火，把它晾凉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准备一个小砂锅，等一下用来熬秋梨膏的。现在我们过滤一下。这个是我们准备的一个过滤网，还有一块纱布，先过滤一下这些渣。这些渣是不要的，倒掉。用手把这个水给挤出来，把过滤好的重新倒进锅里面。然后我们开大火把它煮沸，小火慢慢熬，小火慢慢的熬，一定要不停的翻滚，不然的话就会容易糊锅，因为这都很甜的，比较容易粘锅底。可以看到这锅秋梨膏越熬越浓稠了，熬了快3个小时了，有这种非常细腻的小泡泡。冒出这种非常细腻的小泡泡就熬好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就这种非常细小的一些泡泡。等这个秋梨膏温度再降一点，70、80度这样子，我们就可以装进瓶子里面了。不要等它凉透，如果是凉透的话，它是非常浓稠的，满满一大锅就熬成这一点点。10多斤的梨就熬成这1瓶多一点的，浓缩都是精华。这样凉就可以放进冰箱冷藏保存了。对于患
换季的咳嗽或者是变天的咳嗽，那这个秋梨膏呢都会有非常不错的食疗效果，这样子呢就不用吃药了，我觉得也挺好的。平常时呢秋天熬2罐子可以喝半年。如果有这个需要的朋友，那不妨试一下这个食疗方子，也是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